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又来捡料了，挖冬笋来了哈！看一下身边这个竹子，还是比较浓密的哈。但是呢，已经被人挖了很多遍了。今天试试运气吧，看看能不能挖些冬笋回去。这竹林的竹子太密集了，而且看一下地上，已经挖得像菜地了哈，应该是翻了很多遍。当我们进到这种竹林里面去，怎么样去找这个冬笋呢？很简单，首先就是先看一下这个竹子有没有生机，看它的竹叶子还是比较浓密的哈。这棵虽然竹子是比较有活力，但是呢，它的叶子不多，应该来说这棵呢是有损的可能性不大啊，而且这边也被挖过。我们想要挖了冬笋，首先就要找到这种竹子比较有生机的竹子来哈。哦，那这里有一棵。这棵呢，是吧？那个竹衣都还在上面，只是呢，应该来说是比较老一点了。再看一下它竹节很浅，大概2个手指都不到，像这个2个手指都不到，证明它这个竹边是很浅的，而且它是往我这边来。那这边呢就有2根竹边哈，这里一根，这里一根。这根应该来说是不是这根的？因为这边呢是太浅了，已经外露了，应该是这根的。这根呢，这边已经被人挖过，但是这边呢，旁边这个沙树这边，看杂物太多，应该是没人挖过。等一下我们去看看啊。这里呢有一个松土的地方，也可以这样去看一下啊，看一下有没有这样松的地方，可以看一下啊。这个地方基本上就没有了。那我们看一下那边。这边杂物太多啊，估计也就是没人翻。土还是比较松的哈。哇，这里就有一个，看，这笋尾就露出来了哈，看，是吧？这边估计是没人去翻。这里就一个。是吧？哟，嘿嘿，一个小的被铲出来了哈。那这根边就是沿着这个竹兜下过来的哈。也挺饱满的。这个好像还没开叉，估计呢锥也是没有了。我填回去吧。这里就有几个啊，我剪开来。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里到处都已经挖过了好几遍了啊。应该来说是大概半个月前吧，有人在这边挖了好几遍了啊。哟，这个哇弄。哎呀，这里，但是我身边的这几棵竹子呢，还是很有生机的。这边，所以呢，我就特意到这边找了一下，因为地已经被人翻过，不好找，而且地有的地方比较板结，我也就没有去挖，就用网友分享的这种方法啊，就是这样锤一锤，听到咚咚响的，像这种，你看有根的地方，是吧？咚咚响的这种呢，就比较容易有。看，刚才呢我就挖了一个，在这边啊，它一点头都没露出来，只是呢可能太干旱吧，没有什么水分，我就顺着这个边呢往上找了一下，这里又挖了一个，也不错哈。这边是山路啊，小路。我
踩在上面，感觉上不对劲啊，结果一挖，真的一个，还不小哎，看。哇，应该有7、8两啊，8、9两就有了。今天挖的不多，但还算是运气好吧，也挖了有一点哈。所以我们只要找对竹子，不会空手而归的哈。好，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准备回去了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